剪开移植带，露出树的根系，等待种植。在彰化市长林世贤、彰化保四副总队长林逢泉等人合力下，栽种了首批成功嫁接的洋红枫林木，让保四总队前多了不一样的造林景观。这是技术不简单、每年能够完子成功的真的是非常有限。那我们目前、先提供了八棵、我们种植在这个保四总队的正对面，也是成为一个大家以后来这里欣赏这些花木的地方。那我们保四的同仁每天也能够在这里看到这么漂亮的这些花木也赏心悦目。园艺专家张昭英表示，这种三倍体洋红枫林木本身没有种子，花量会比一般枫林木多出一倍。首批嫁接300株，但成功嫁接的只剩下80株。这款的三倍体啊，因为都其中未结籽，也影响我们的消磨不要多，所以等也会。彰化公所计划将在香山步道种植31株，彰化火车善行车库园区种植6株，以及石牌社区等处，合计将种植约80株的洋红枫林木，让彰化花都梦想迈出了第一步。新唐台电视叶锡宏台湾彰化采访报道。